3天的时间已经到了，看来高洁是打不出样来，现在都不敢来公司了。我就没指望他能做出来，只会嘴上说说，没有真本事的人我见多了。总算解决了一个麻烦。人事那边怎么处理，你知道的？您放心，辞退信呢我早就准备好了，下班之前就给人事部发过去。既然工厂那边的人没有能力，我的彗星系列也不想被那群不懂工艺的人瞎折腾。你叫上于之于毅，等下我们一起开个会。好的。妈，您看看，这都是苏军组新出的样品，您觉得怎么样？这次的设计非常简洁，样品的这种细致部位的打样是重点和难点，不过完成的不错。老师傅们的手艺我还是非常满意的。师傅们要听您这么说，不用再回去重做的话，一定会松口气的。行了，样品不错，你就赶紧安排生产，啊。他们虽然做的不错，但是这次可能不能用我们自己的工厂来做了。为什么？工厂的生产不是一直你在安排吗？工厂接了外面的订单啦？不是的，他们没有接外面的订单，只是他们一直在帮镶嵌组在打样呢。镶嵌组打样才用几个人啊，不会影响到你们苏金组的生产的。我听说，镶嵌组的样品它的设计很难成型，所以前前后后一直在换工人去做。这个排班表一乱，我怕到时候会影响了苏金组的出货呀。这种工艺那么多年了，我们都知道是个什么样的设计呀？前前后后打个样需要这么多人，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跟您说，要不然您去看看您就知道了。您也明白的，于之的事情我也不方便多说。可是我总觉得设计部门跟工厂要相处得好，才能够双赢啊，是不是？喂，下午的会议往后推一下吧，我要去工厂一趟。董事长，这是干什么？都不去生产，在这儿要闹罢工啊？董事长，不瞒您说，这镶嵌组这个设计稿，我们试了好几次都没成功。您看，我觉得吧，这活我们是做不了。你觉得问题出在哪儿了？就新来那总监，姓高的那个，仗着自己是个高材生，喝过几年洋墨水，就觉得自己有多了不起，啊，不听劝还不说，还每天一个劲儿在那儿催进度。今天我们大家伙儿达成一致了，这气我们不受，这活我们也做不了。他要觉得自己行，让自己上。我们的意思是停工。大家别着急，冷静一点啊。王师傅，你跟我们瑞华合作这么多年，一直很顺利的。这次的难处我理解，可是你们停工了，能解决问题吗？影响了镶嵌组的进度，影响了镶嵌组的交货期，损坏的还不是瑞华的声誉吗？董事长，您说这些我都明白，我也不想损害瑞华的声誉，可这实在是做不出来啊。除非，董事长您看啊，这个是镶嵌组另外一个设计师的设计，我觉得经过他修改完以后，这个款式简洁雅致，而且工艺的实操性也提高了不少。我看这高洁啊，应该是镶嵌组唯一的一个明白人。
那你为什么不把这个修改方案早点拿出来啊？董事长，您想啊，唯一的一个明白人都被贬到咱们这儿来监工了，你再把修改方案拿出来，这不是等着被人穿小鞋吗？还有这样的事情？我决定了，既然工厂迟迟交不上样品，不如换掉工艺室。你想换外面的工厂？没错，通过比赛，我虽然打响了国内的知名度，但是大众是健忘的。如果我的产品迟迟不能上市，他们很快就会忘记。既然瑞华的工人技艺不行，那就找外面更有能力的人来做。换工厂不是个小事儿啊。不过你说的对，如果他们做不出的话，从商业的角度上来说，确实得换。只是现在找好的工艺师没这么简单。这个你放心，工艺师我已经找好了。可是预算方面也有问题啊。我们要找其他好的工艺师，就意味着我们要有额外的支出。我们镶嵌组刚刚起步，公司给的资金有限，我们得重新调整预算。总不能影响师大吧？瑞华这点钱都不肯出。好吧，那钱的事情我来解决，核心系列绝对不能落后。你觉得呢？其实按理来说，工厂不会发生那样的状况。那些工艺师傅都是爷爷当年一手培养的，而且就算瑞华再难的设计好，他们都做得出来。这份日积月累的信任，如果突然换掉的话，你觉得董事长会怎么想？不是我们随随便便说换就要换，是他们的能力确实不行，打不出样品来。我相信董事长能理解的，只要我们3个好好解释，他会慎重考虑的。正是因为用了这么长的时间，所以大家都习惯了，觉得他们做的都是对的。正好通过这次机会来进行改革。凡事都有第一次嘛。再说奶奶也不是一个墨守成规的人。我觉得还是需要跟工厂沟通一下，毕竟苏金组跟他们合作了这么长时间都很顺利。我们镶嵌组刚刚开发新系列，就要换工厂，怕有心之人就说我们能力有问题啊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质疑我的设计能力吗？高慧啊，你就这么确定你的设计稿没有问题吗？董事长来了。董事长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是来看看你们镶嵌组的打样情况的。你们都坐下吧。正好王工今天来了，我倒想问问，样品做的怎么样了？你就是高慧吧？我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，你的设计很有问题，我们做不了。哦，什么问题啊？是我的设计图不够精确呢，还是你们看不懂？你的设计图的确很精确，但是问题也特别明显。既然董事长已经知道了，王工今天也在这儿，那我索性把话说开了。瑞华的工人技艺不行，我们打算找外包的工厂来打样。外包工厂？你开玩笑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敢说，在这个市场上没有任何一家工厂敢接有问题的作品。这是很基础的问题。我作为设计师，我当然知道作品要通过打样来实现。可我之前的设计是拿过大奖的，明明是你们不是我，还说我的图纸有问题。我不是到这儿来听你们解释的。设计和打样是一个互相成就的过程，不是互相埋怨。你们团队有更好的方案，你们为什么不采用？我们有更好的方案？
于之，你是这个项目的全权代表，你没有把控好你们的团队，我对你非常失望。你把高洁叫进来。叫他进来。高洁，进来一下。董事长好。高洁，你把你的方案跟大家说说。原来的设计对于线条的要求过高，在实操中不便于呈现，所以我把它简单化了一点，也方便打样。这和我的设计理念完全背道而驰，你凭什么破坏我的设计啊？设计是可以探讨的，不要首先就否定人家的想法。我今天在这儿不想谈工艺和设计的问题，我想说的是，高洁是来推进这项工作的，作为你们就应该有感谢之心。董事长，我的设计稿没有问题，换一家工厂一定能做出来。设计稿连基本的样品都打不出来，更别说成批生产了。听说你在外面找外加工厂，到处说我们瑞华的工厂工艺不行。这些工艺师都是我带出来的。怎么，你瞧不起瑞华的工厂，或者说是你瞧不起瑞华，还是瞧不起我？董事长，高慧不是瞧不起瑞华，更不是瞧不起您，她只是太在意作品的本身。够了，设计师不光只是画一点漂亮的设计图的，你必须要懂得如何把它变成现实，变成样品，成批生产。如果我们镶嵌组的首席设计师不能任人唯贤，没有顾全大局的眼光，那我看我们还是要另请高明了。董事长是这样，您看，敢于打破传统，勇于创新，这不正是证明高慧是一个好的设计师吗？她只是有些年轻，心高气傲，而且你说的话我们也都听进心里去了。我们下次一定及时改正。这不是过家家，还有下次吗？还有机会吗？我们瑞华的产品是要成批生产的，样品有一点的不对，那后果就不堪设想。你看这次停工，那就说明这个问题不是个小问题，可能会毁掉镶嵌组，对我们瑞华也是有伤害，是个大问题。你刚进公司，这是你的第一个项目，你就搞成这个样子，你让我以后怎么相信你？董事长，董事长，我应该尽早去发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我知道错了。这个项目不能再拖下去了，这次就按高洁的设计方案执行。高慧，你不是让他盯着工厂吗？慧心系列从样品到成品上市，就由高洁全权负责。是，董事长，我会努力的，不会辜负您的信任。